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 Revision Lab 修正所的阿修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，记得先点击下方红色订阅按钮，再打开旁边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也帮我按个赞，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现在正式开始。好，我们今天来聊一个格局非常大的主题。你可以想象一下我们全人类现在就站在一个历史的十字路口上。往左走还是往右走，都会决定未来几十年甚至几百年的世界样貌。这不是我在危言耸听，而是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瑞斯，他在对全世界领袖的一场紧急演说中所发出的最沉重警告。今天我们就要来深入拆解这份演说，看看他提出了5个关键选择，是如何直接关系到我们每一个人的未来。不管你是做投资的、做科技的，还是单纯关心这个世界，这一集你都一定要看完。演说一开场，古特瑞斯就丢出了一句震撼弹。他说：“我们已经进入一个鲁莽、混乱和无情人类苦难的时代。”哇，这句话真的非常重，一点都不客气。他不是在讲什么外交辞令，而是直接点出全球现在面临的残酷现实。其实我们每天打开新闻，感觉都差不多嘛，对不对？一下是乌克兰的战火，一下是极端气候带来的灾难，再来又是全球通膨、供应链断裂，好像坏消息从来没停过。秘书长这句话基本上就是把这些我们感受到的零散的坏消息，全部浓缩成一个结论：我们的世界正处于失序的边缘。他要告诉所有国家的领导人，别再粉饰太平了，警报器已经响到快烧掉了。所以在点出这个严峻的现实之后，他马上抛出了一个最核心的大哉问：我们到底想共同打造一个什么样的世界？这不只是一个问句它其实是在挑战在场的每位领袖，当然也挑战着荧幕前的你跟我。这句话最重要的精神是，我们的未来不是注定的，不是只能被动接受，而是可以被选择的。你希望你的孩子活在一个充满冲突跟不确定的世界，还是一个和平繁荣的世界？今天的这份解析，我们就会紧紧围绕着这个核心问题，来看看他提出了5个选择到底是什么，以及为什么这些选择会如此困难，却又如此重要。好，在进入这5个选择之前，我们要先理解一个超级关键的概念，也是秘书长认为我们现在面临的最大危险，就是这个词：没有多边主义的多极化世界。这听起来有点学术，我把它白话讲一下你就懂了。所谓多极化，意思就是说，现在世界上有很多个权力中心，不像冷战时期只有美国跟苏联，现在有美国、中国、欧盟、俄罗斯、印度等等很多个大佬。这其实不一定是坏事，代表世界更多元了。但重点来了如果这些大佬之间没有一套大家共同遵守的游戏规则，也就是所谓的多边主义，那会发生什么事？答案就是天下大乱。这就像一个牌桌上有好几个赌神，但没有裁判也没有公认的规则，那大家一定是各出奇招，互相猜忌，甚至直接开打，对吧？小玩家就只能被迫选边站。他甚至直接拿第1次世界大战前的欧洲来比喻，当时也是多极化，但没有合作机制，最后就因为一次暗杀事件引爆了整场世界大战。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历史警告。好，理解了这个群雄割据却没有规则的危险背景后，秘书长提出的第一个解方，也是所有解方的基础，就非常直接了：选择和平。但这不是空喊口号而已你看到副标题点出了关键：重申国际法而非强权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，决定一件事情的对错，应该是白纸黑字的国际公约，像是联合国宪章，而不是看谁的军队比较强，谁的拳头比较大。这其实就是文明社会与丛林法则的根本区别，对吧？讲和平不能太空泛，秘书长直接点明了几个全球最惨烈的冲突热点，让我们看见问题的严重性。你看苏丹，平民被屠杀、被饿死，声音完全被晋升；乌克兰持续的暴力冲突，不只影响当地，还威胁到全球的安全，像是粮食危机、能源价格飙涨，这些我们都感同身受。还有加萨，他说那里的死亡和破坏规模是他担任秘书长以来前所未见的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也门、缅甸、海地，这个列表其实可以一直列下去。他提这些不是要让我们绝望，而是要我们看到一个共同的模式。在这些冲突中，我们都看到了国际人道法被践踏，无辜的平民被当成攻击目标。这就是当强权及真理的逻辑盛行时必然会发生的悲剧。
接下来这一张投影片，我觉得把这个选择的本质用一种非黑即白的方式呈现出来，非常清楚。这是一道无法回避的选择题。左边是那条通往混乱的黑暗道路，强权即真理。在这条路上，规则只是参考用的，谁犯罪了也没人能制裁他，有罪不罚变成常态，最终就是让整个世界陷入弱肉强食的丛林法则。而右边是我们应该要选择的光明大道，人人享有权利。它的基础是联合国宪章，强调有罪必罚的问责机制，并且相信真正的长久的安全是建立在正义之上，而不是谁的飞弹比较多。这个对比非常鲜明，其实就是在问各国领袖，你们到底要选择丛林法则还是文明秩序？这句话，我认为是整个第一部分最震撼也最值得我们深思的一句话。有罪不罚是混乱之母，当问责消失，坟场就会变大。这句话真的太深刻了，画面感超强。它直接把抽象的国际法问责机制跟非常具体的生命连结在一起。当我们容忍战争罪行，容忍侵略行为而不去追究责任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就是在为下一次的屠杀铺路。每一次的姑息都是在替未来的坟墓铲下第一石土。这真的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。好，选择了和平，确立了规则之后就没事了吗？当然还不够，因为很多冲突的火苗其实是从更深层的地方烧起来的，像是贫穷、不公。这就带到了秘书长的第二个选择——尊严。这不只是一个抽象的口号，它有非常具体的内容，就是要投资于人，并且实现金融正义。这两件事是紧紧绑在一起的。我们来看看为什么。秘书长在这里强调，人权不是和平的装饰品，而是和平的基石。这句话超级重要，意思就是说，你不能说我们先搞定战争，有空再来谈人权。这种想法是完全错误的。很多冲突的根源其实就是来自于人权被剥夺、社会不平等、人民没有自由。你想想看，很多内战的起点不就是因为某个族群受到系统性的歧视和压迫吗？所以选择尊严就代表要采取实际行动，去保障言论自由、性别平等，并且对抗任何形式的歧视。这才是从根本上拔除冲突的引信，是治本的方法。接下来重点来了，谈到具体行动，马上就遇到一个巨大的矛盾。秘书长称之为我们时代的巨大悖论。我们手上明明有一份发展蓝图，就是联合国的永续发展目标 SDGs， 这是一套包含17个目标的全球计划，像是消除贫穷、实现粮食安全、提供干净水资源等等。这就像是我们有了导航地图，知道要去哪里，但我们却同时在把车子的油给抽掉，而这个油就是资金。很多富裕国家因为国内经济问题开始削减对外援助，这对很多极度贫困的国家来说，就像是直接被判了死刑。这就是一个典型的说一套做一套的例子，非常讽刺。那该怎么办？他提出了4个具体的金融正义路径。第一，改革现在的国际金融体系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体系像是世界银行或国际货币基金，当初是70多年前设计的，早就跟不上现在的世界局势了，常常开出对穷国很不利的条件。第二，建立更快、更公平的债务减免机制。很多发展中国家光是还利息就喘不过气了，根本没钱投资教育和医疗，这就是一个可怕的恶性循环。第三，这点超重要，打击非法的资金流动和滥用性的税务操作。白话讲，就是抓那些跨国企业的逃漏税。很多大公司在阿飞手赚了大钱，却透过各种合法的避税手段，把利润转移到避税天堂，让当地政府1毛钱税都收不到。这根本就是制度性的偷窃。第四，增加开发中国家在全球金融机构的发言权，这很合理吧？不能总是富裕国家在开会决定全国的命运，规则的制定必须要更民主、更公平才行。好，谈完了人与人之间的和平与正义，接下来第3个选择是处理人与地球之间的关系，这也是我们这个时代最无法回避的生存威胁——气候变迁。秘书长给出的选择非常明确，就是拥抱洁净能源的未来。他说，这已经不是一个选项了，而是唯一的出路。他用了一个很肯定的语气说，化石燃料是一个输掉的赌注，洁净能源的未来不再是遥远的承诺，它已经在这里了。这句话对我们频道的观众来说应该很有感，
他说 a losing bet， 这是一个投资术语，意思是这是一个稳赔的赌注。继续投资石油、煤炭，从经济上来看就是一个错误的决策。这些资产迟早会变成没有价值的搁浅资产。同时，他对再生能源非常有信心，技术已经到位，成本也越来越低，这是一个不可逆转的趋势。问题从来就不在于技术，而是在于政治意愿。这张图就把刚刚说的政治意愿问题用最赤裸的数字呈现出来。各位，你看到这个数字，全球各国政府每拿出1块钱的公共补贴给干净能源，同时就拿出了9块钱去补贴化石燃料，整整9倍的差距，这根本就是精神分裂，对吧？嘴巴上说要减碳、要能源转型，但你花的钱却是9倍地在支持那个正在摧毁地球的产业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背后的原因很复杂，包括化石燃料产业强大的政治游说力量，各国政府对能源价格的担忧，还有单纯的政策惯性。但不管原因是什么，这个数字都赤裸裸地告诉我们，转型之所以这么慢，不是因为太阳能板不够有效率，而是因为我们的资源错配的太离谱了。尽管现实很骨感，但秘书长还是给出了一丝希望。他说，科学家告诉我们，把全球升温控制在摄氏1.5度以内这个目标仍然是可能的。但他也马上补了一句，但机会之窗正在快速关闭。这句话听起来真的让人非常焦虑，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还有最后一点点时间可以踩刹车，避免最坏的结果，但再不踩，就真的要直接撞墙了。这是一种极度迫切的呼吁，时间是我们现在最稀缺的资源，必须要求各国马上提出更强力的减碳计划，并且确实执行。好，接下来的第4和第5个选择，秘书长把它们放在一起谈，因为它们是互相联动的。它们可以说是解决前面所有问题的基础建设。一个是关于科技的，我们的数位未来，也就是人工智慧 AI； 另一个是关于政治的，我们的全球未来，也就是如何强化像联合国这样的国际机构。为什么这2件事要放一起讲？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好的全球合作机制，我们就不可能有像管理 AI 这种无国界的全球性科技。反过来说，如果 AI 被用来加剧国家之间的分裂和冲突，那任何全球机制也都会崩溃。谈到 AI， 秘书长直接说 AI 的发展速度已经超过我们监管它的能力了。这对我们频道的观众来说应该不陌生。这就像是我们造了一台史上最快的超级跑车，但刹车跟方向盘都还没装好，它就已经上路了。重点来了，他说问题不在于如何阻止 AI， 因为这根本不可能也没必要。真正的问题是如何引导它为更大的善服务。AI 本身是中性的，是工具，但它可以被用来加速科学发现、解决疾病，也可以被用来做坏事，像是大规模监控、制造假讯息，或是发展全自动的杀人武器。所以我们现在是在跟时间赛跑，必须赶快为这台跑车建立起护栏。为了建立护栏，他提出了具体的全球治理架构3步骤。第一，建立一个独立的国际 AI 科学专家小组，这很重要。因为政治人物常常不懂技术，我们需要一个中立、权威的科学机构来提供客观的风险评估和建议，告诉我们什么是真正危险的。第二，发起一个年度的全球 AI 治理对话，这就是搭建一个平台，让各国政府、开发 AI 的科技巨头，还有公民社会的代表可以坐下来好好谈，而不是各搞各的。第三，这也是最重要的，发展共同的安全和问责标准。就像我们现在有国际的飞航安全标准，不管你搭哪家航空，都得遵守一样的安全规范。AI 也需要这个，才能确保它不会失控。好，谈完了科技治理，我们回来看全球机构的治理。这张投影片的数字跟刚刚那个能源补贴一样，非常非常惊人。联合国没有1块钱可以用于核心的和平建设、预防冲突、人道救援这些工作，全世界就花了750块钱在军事武器上。停顿，你没听错，是750:1。停顿，这数字真的太荒谬了。我们花了天文数字的巨资去购买那些制造冲突、加剧不信任的工具，却只愿意花9牛1毛的钱去投资一个唯一能预防和解决冲突的全球平台。这再清楚不过地显示了我们全球的资源分配是多么的扭曲和不理性。所以秘书长的结论很直接，
在这个危机时刻，联合国从来没有像现在这么重要过。我们必须投资在一个有能力、被赋予权力去解决问题的机构上。我知道很多人会批评联合国效率不彰，或在安理会常常被某些国家否决，这些都是事实。但问题是，如果没有联合国，世界会变成怎么样？只会更糟。所以选择不是要不要联合国，而是如何改革它，让它变得更强、更有效率，来应对21世纪的这些全新挑战。演说的最后，秘书长分享了他个人的一些感触，这让整个演说从冰冷的全球政策层面回到了非常人性的层次。他说他自己是在独裁统治下长大的，在那样的环境里，他深刻学到一件事：真正的力量不在于那些高高在上的统治者或煽动分裂的政客手上，真正的力量来自于人民，来自于我们每一个人去维护尊严、捍卫平等，并坚信我们共同人性的集体决心。这是一个非常充满力量的结尾，他把最终的希望从各国领袖身上拉回到了我们每一个普通人身上。我们的关注，我们的声音，才是改变的起点。在演说的最后一刻，他卖了一个关子。他说，在一个充满选择的世界里，有一个选择是我们绝对不能做的。这句话让全场都屏息以待，到底是什么样的选择是绝对的禁忌？答案揭晓了，那个选择就是放弃。我们绝对不能放弃啊！这是一个非常个人化，但同时又极具感染力的承诺。面对这么多看似无解的难题，最简单的选择就是变得犬儒，就是躺平，就是放弃。但他说，不论挑战多大，无论多困难，我们都不能放弃。他承诺他自己永远不会放弃，同时也像是在邀请全世界的人一起做出这个最重要的选择。这是一个充满韧性跟希望的结尾。好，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，我们深入解析了联合国秘书长的演说，他为人类的未来提出了5个环环相扣的关键选择。第一，选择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和平，而不是弱肉强势的丛林法则。第二，选择人的尊严和金融正义，从根本上解决冲突的根源。第三，选择拥抱洁净能源，应对我们共同的气候危机。第四和第五，则是选择为 AI 等新科技建立护栏，并同时强化我们的全球合作机制，来应对这一切挑战。而凌驾在这5个选择之上，最根本的是永不放弃的决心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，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，记得马上点赞、加订阅、加开启小铃铛，我们正在冲订阅，需要你的支持。